今天我会用车前草配合粟米、枸杞子、红萝卜做一个补肝宁目、散热消炎、利尿协湿的汤水，亦都有降三高的功效。为了有更好的功效，今天我会用晒成棵的车前草啦。嗱，呢度系200g嘅车前草，咁我咧就将佢冲洗干净，个根部咧就用牙刷刷掉嗰啲泥污啦。跟住咧就将嗰个根切咗出嚟，将个根放入一个煲汤袋度。一棵粟米剪掉在顶部的窿咗嘅粟啦，同埋撕掉最外的两层衣，然后咧就将衣粟同嗰个粟米分开，个粟米咧就切块，冲洗干净之后咧就将个衣同埋粟摆入个煲汤袋，200g瘦鸡胸肉切半公分薄片，一汤匙米酒搅匀。将车前草的叶放入一煲 1500cc 的水里面，放入装满了粟米衣粟和车前草根的煲汤袋，米块、200g 小红萝卜，盖好大火煮滚，转小火煮50分钟，夹走煲汤袋，加入鸡片、15g 干杞子、半汤匙盐，搅匀，盖好，再细火煮10分钟，做好啦，简单美味有益。